情哥，你还真会给人惊喜啊。开工。耶，开工。网站已经全面恢复了，大家辛苦了。今天晚上林公子买单，我们一起去酒吧嗨一下。来，我申请睡觉庆祝。哎，雪舟，你不要来劝我，你就让我安安静静的做一个脱离群众的叛徒吧。批准了。什么？我说我批准了呀。你这刚刚出院，我让你熬了这么久，确实应该让你回家好好休息一下了。哎，林雪舟，不对劲，你不对劲。这往常这么点工作量都是小儿科，你不是一直跟我说让我走出舒适圈吗？你今天很反常，反常必有妖。会，老板，你呢？我们也都是关心你的身体嘛。关键是你又喝不了酒，你到了酒吧也得喝柠檬水、柠檬茶那种饮料。没意思。走吧，雪舟姐。等一下，今天晚上有我最爱的乐队的 live show， 你们居然瞒着我！扶正起来。朕还能与民同乐。走着。走。走喽。走喽。我可什么都没干啊。小伙子长挺好啊。
终于被我逮到了，小骗子。